疼死！你在学校吗？在公寓。我在这儿。1秒、2秒、3秒，被吓着了。在那儿别动，我过来。不用不用，你别过来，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。你发我一个定位吧，我自己打车过去，你别过来哦。就在那儿等我。干嘛？怕我走丢啊？林阳，我过来呢，就是想来看看你。你忙归你忙，不用管我。我是不是应该提前跟你说一声？我可以自己待着。我嗓子难受。你怎么弄的？不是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发烧了吗？你看医生了没有啊？还是自己吃药了？啊？怎么回事啊？你别说话，你别说话，你嗓子难受。你这样，你打字跟我说，你快点，我着急。没事。你怎么都不说呀？你今天都没说，前2天也没说。心疼死！好了，好了，我前2天脸色一直都不太好，怕让你看见了，影响心情，影响你训练。你快跟我说一下你的病情，还有生病的过程。我没事。什么没事？你都这样了，你说详细一点。你之前就瞒着我了，不信你。你等一下。你看这个。等，都是一些 VC， 还有一些润喉的。
没有感冒，也没有发烧，真的没什么问题。没有发烧。好吧。Just let me be your man. Bitter, bitter sweet. Bitter, bitter sweet. Bitter, bitter sweet. So bitter sweet. 我发现什么？我发现异地恋的好处。每次见面，就像刚认识，刚在一起。你笑什么？我们本来就刚在一起，4天。